大家好，我是七个呆。失落的方舟美服，很多玩家不会使用这个分解啊，就是自动分解的这个功能。今天我来为大家讲解一下这个自动分解的功能怎么来使用啊。首先，大家打开自己的技能栏啊，这个技能栏当中有一些你的三脚架，三脚架如果说是你选择的三脚架的话，就是说你需要用到的三脚架是不能被分解的。然后这边的话，你可以设置这个通知设定，也就是说哪些三脚架你要留下来，哪些三脚架你不需要，然后可以直接分解掉。这个东西啊，就是它的通知啊，看到没有？这个把你需要的三脚架点成这个形状啊就可以了，然后就可以每次打到这个三脚架。就可以给你留下来，然后三脚架你每次就过去使用就可以了啊。这边设置就是说仅显示通知设置效果，也就是你点的效果啊。三脚架效果等级可以选择4级以上，也可以选择5级以上。如果说你4级的全满，就选择5级以上。这边建议新手玩家选择4级以上就可以了，然后包括传承完成效果，这里不需要点啊，然后点保存，然后在你的背包栏这边分解啊，然后设置自动分解这边，获得物品时自动分解打勾，然后这些装备全部打勾，物品等级选择遗物级以下，因为传说装备说实话现在已经不值钱了，物品等级选择3阶级以下，道具质量选择所有物品。应用自动分解所选择获得掉落装备时，只有这个选项啊。分解以下特性属性物品不限等级、等阶、质量。这边选择压制、忍耐和熟练啊，因为带这3种属性的首饰啊是不值钱的，1分钱都不值的。然后这个地方就要选择排除三脚架通知设定的装备，要打上勾，就是说我们刚刚选择的三脚架通知功能，这里打勾就可以了。排除装备与设定的三脚架等级或以上，就是说你装备的技能和设定的三脚架这个地方可以不用打勾啊，不然的话它会掉落很多关于三脚架的一些东西存在你的背包里。排除刻意收藏设置的装备，这边打勾，并且下面选择只排除收藏夹中有2个或2个以上铭刻的装备。这边自动分解这里设置好了之后，我们要设置我们收藏的铭刻啊。这里打开你的角色信息栏，然后这边点到你的铭刻效果栏啊。首先职业效果2个一定要点击收藏啊，点击收藏。战斗效果这边建议把怨恨、质量增加、重甲穿戴、潜能激发、专业医生、偷袭大师、巫的娃娃、突击队长、觉醒、锋利的钝器，包括后面的攻击要害、超级蓄力、拦路虎、稳操胜算、肾上腺素啊，还有精密短刀、打击大师、精气吸收、速战速决。我所有点的这些收藏的刻印啊，都是有用的刻印。这些像化险为夷啊、坚定意志这些刻印是没有人用的啊，是不需要的。所以说这些装备打到之后直接分解，收藏的刻印2条以上，然后它会保留这件装备。也就是说，在分解的时候，就是这里啊，这个地方只排除收藏夹中2个或2个以上的铭刻装备，就是有2条有用属性的，我才会留下来，好吧？这边来看一下效果啊，这些就是现在我留下来的一些装备啊，留下来的一些装备。但是这些留下的装备，说实话还有一些没有用，比如说传说装备我直接分解啊，遗物装备来看一下啊，锋队的钝器、专业医生这个也是不需要的，剩下的这些装备就需要你一条一条的去看了啊，因为有的刻印是奶的刻印，有的刻印是DPS 刻印，所以说具体哪些刻印有用，还是需要大家熟悉这个游戏之后才能知道这个装备到底是不是值钱装备啊。你看像这种啊，拦路虎、速战速决也是没有用的，那攻击要害、专业医生超级蓄力也是没有用的，因为专业医生是奶的铭刻，
然后超级蓄力是大锤啊，或者说是刺客的一些可以啊，所以说它也是没用的，还是需要分解的。然后比如说你找到一条有可能有用的啊，比如说这个攻击要害和超级蓄力，你觉得它有用，它有没有用呢？说实话它是没有用的，但是你不确定它有没有用怎么办呢？按住 Ctrl 加鼠标右键查看拍卖场行情，那如果有人卖，它就是有用的，然后你可以参考他们的价格去卖啊。如果没有人卖，那大概率它就是没有用的。尤其是携带职业刻印的首饰啊，一定要仔细的看，因为职业刻印是非常贵的。希望大家不会错过好的装备，发笔小财，好吧？当然，刚才我所介绍的自动分解的功能，自动分解的功能是只用于当前掉落装备啊有效。但是如果说你是开箱子获得的装备，在副本里开箱子获得的装备，或者说在外面获得的一些奖励箱子，然后你从箱子里面打开获得的装备，是不适用于这个自动分解功能的啊。所以说，如果是箱子里面开出来的装备，还是需要自己一件一件的去看啊，每一件的去仔细的看看这个是不是有用的值钱的装备，好吧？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啊。